字叫于喜伦，我家住在景泰县四泰乡永泰村二组。60几岁了，出生就住在这儿，外面没去过，没住了。在明朝的时候，有了这个城明昌城，因为这个城市它是一个屯军的地方，我祖先就是从随军来的，军队解散了，他就住在这儿，已经18代人了，一直住在这儿。我是第17代，村里的变化就是人搬着走了。原来这个地方这个里面，我小的时候就有2000人。现在都搬出去了，没人了。现在常住人口大概就是200多。韭菜长了草了。我到17岁开始就劳动，那时候就是集体嘛，大集体都是按劳分配，你挣到工分多，他给你分点粮食。家里孩子多嘛，我们姊妹10个，4个女的，6个男的，弟弟多，因为那个时候是经济比较紧张，所以我们从小就是姊妹几个帮助父母，就出去得干活。我早18岁开始就背米，就我们这儿附近有个小煤窑，这个水来自这个大山，就是孙根水。那我们引着下来，这个里面有4口井。这个时候有时候也挑水。挑水不方便，我就用车把它拉回来，一运就是2天。背了3年煤，就开始放羊，到现在放了大概40年羊了。每天早上8点钟出去，晚上8点钟回来，一步都不能离开它，太累了。现在我想着自己养着这山羊，我比较这个轻松一点。每天就看着它，我不用上山。等羊的时候，就是有几个别人在那里出去，聊个天。
这样是一年四季我都杀，来客人吃的多了，隔上几天杀一只，一年就是能杀到三四十只，一百只是出来了，收养的拉走。像我去年就犯了，犯了就是120只拉羊的分子了。我自己杀了就是40来只。杀羊的那个过程就是一个人把它按在地上抓住，刀子在脖子里一割，一割就杀了，他就把皮一掰，肚子这些东西一扒，就完事了。我就问爷爷，你们这个退掉，我见了你们不见我们，我这个应该是昨天穿的。晚上回来几个朋友来说，坐了喝个酒，哎，这就是活动。有时候一忙就没人来了。有时间就天天晚上来聚聚聚会。这个地方早晚温差大，热起来也不是那么太热，一般都是25-26度。这雨少，冬天雪也很少，像今年比较雨水就好，隔几天就下。像往年有了个干旱年限，它就几个月不下雨。下雨了，有点收成。我一直想着这个地方，是老在这个地方长大了，不愿离开。Thank you.